本文约1300字，阅读全文约需三分钟。近期，沙特在驻伊斯坦布尔领事馆内谈沙本国记者的新闻引爆多国媒体，很多人都在质疑沙特政府太不把法律当回事了，居然国外搞这种拙劣的暗杀。其实熟悉沙特行事风格的人很快就会联想到2017年11月沙特政府扣留黎巴嫩总理哈里里的事件。哈里里作为一国总理访问沙特，被沙特政府扣押半月滞留不归，还被迫在沙特的压力之下宣布辞去黎巴嫩总理的职务。后来还是在法国等西方国家的斡旋之下，沙特政府才被迫将哈里里送还回国。可以说软禁他国总理的行为比起此次暗杀记者不遑多让，思维还停留在中世纪的沙特政府，看来还是需要一些深刻的教训才能够转变过去为所欲为的作风。沙特为什么要扣押黎巴嫩总理？黎巴嫩是中东地区政治环境最复杂的一个国家。黎巴嫩虽然是一个议会制国家，但是按照黎巴嫩独立时确定的教派分治原则，基督徒担任黎巴嫩的总统，逊尼派穆斯林担任黎巴嫩的总理，人口占多数的什叶派穆斯林却只能够担任黎巴嫩的议长。但是什叶派的真主党却是黎巴嫩真正的实力派，为了处理好本国各教派之间的矛盾，三度出任黎巴嫩总理的哈里里不愿意按着逊尼派盟主沙特的想法对什叶派的黎巴嫩真主党，这才有了沙特扣押哈里里的情况。沙特扣押哈里里之后，立刻在黎巴嫩国内发了巨大的反响，无论是哈里里所在的未来阵线还是黎巴嫩真主党，都对沙特的无理行为表示强烈的不满，要求沙特立即释放哈里里。但是沙特却以哈里里个人害怕回国遭遇暗杀为由扣押他半个多月，并逼迫他在沙特宣布辞去黎巴嫩总理的职务。只不过沙特的这一行动主要目的是向与伊朗关系良好的黎巴嫩真主党施压，完全符合美国的中东利益。因此美国在沙特这场胡作非为的外交行动始终没有向沙特政府施加任何的压力，还是在黎巴嫩的前宗主国法国的积极斡旋下，才使得哈里里顺利回国。回国之后的哈里里立刻宣布不再辞职，狠狠地打了沙特政府一记耳光。沙特会因为暗杀记者遭遇怎样的教训？沙特可能觉得扣押一国总理也没有遭到美国等西方国家的指责，这次在本国驻土耳其伊斯坦布尔领事馆内暗杀沙特籍记者更不是什么大事。但是沙特政府这一次却失散了。沙特记者哈苏吉虽然没有黎巴嫩总理哈里里那么显赫的政治地位，但是他现在毕竟是华盛顿邮报的一名记者。此人在沙特使馆内失踪，立刻引起了西方媒体的高度关注，与沙特关系良好的特朗普政府也不能够对此装聋作哑。而沙特选择暗杀哈苏吉的地点也不够理想，土耳其虽然与沙特同为逊尼派国家，但是埃尔多安与沙特的关系并不算太好，好不容易抓住了能让沙特出丑的机会，埃尔多安当然不会放过。目前沙特、土耳其和美国正在围绕记者被杀事件进行激烈的博弈。在这次事件发生之前，特朗普已经在国内竞选场合表示，沙特必须为美国的保护付费。当时沙特王储还表现得非常强势，公开拒绝了特朗普的勒索。这次记者被杀事件发生之后，恐怕沙特政府不付出上百亿美元的保护费是很难过美国这一关的。而饱受金融危机困扰的土耳其也会狮子大开口，要沙特付出惨重的代价。恐怕这次沙特政府要为记者被杀案付出上百亿甚至数百亿美元的丧葬费。不知道这一次的教训能否让沙特人长点记性，以后处理涉外问题时能够更加细腻一些，避免被这些恶狼再抓住机会狠咬一口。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